家好，我是南维，我来自西里兰卡，我是西里兰卡孙中学院的学生，从2019年开始学习中文。舞蹈在世界上很重要，沟通、思想，对别人不需要语言，我们的身体会说自己的语言。舞蹈是一种有节奏的身体运动，在日力不等、精神刚瘦，而且金刚刚瘦得到正向。这是人人之间不用语言的交流，世界各地都有各种舞蹈传统。通过任何这些传统舞蹈，该民族的文化背景都可以通过服装、装饰品和动作来体现。实际上，中国是一个拥有56个民族的大国，这56个民族都有像舞蹈等多种传统的艺术。这些民族舞蹈植根于日常生活，季节性景点和崇拜仪式的传统。敦煌舞蹈传统的灵感来自运动壁画和乐谱，也增强了唐朝方圆和宋朝神界。此外，又有该地区著名的日丧乐，丧舞在中国汉代非常流行。接下来想一想，难道这个世界不需要舞蹈？舞蹈是向世界表达文化的一种非常有力的方式，让大家有心享受舞蹈吧。谢谢大家。